浅烘焙的咖啡都是酸的吗？真相可能会颠覆你的三观。咖啡酸不酸？第一个先看豆种。如果你今天手上拿的这一杯是罗布斯塔，那很抱歉，它的酸值应该会非常的低，而且泡出来大概都是木屑的味道。那如果选阿拉比卡呢？阿拉比卡总没有问题了吧？如果你今天你的烘豆师精心安排了一个低温烘焙，然后又用大风去杂味的功法的话，那这杯咖啡的酸质跟风味应该会比你礼拜一早8要开晨会的豆子还要低很多吧？还是你对木屑风味的咖啡情有独钟，口味独特？底下留言，我抖 M 留言满100个，我们就会安排专属的抖 M 咖啡套餐，让你喝到饱，喝免钱，后面剪掉。不要瞎掰好吗？你好坏哦，我好喜欢。关注我们，不然下一杯又是喝到空虚的咖啡。